8月2日晚，李亚男通过微博晒为老公煲汤的食材，并写道：“老公最近渴得好厉害，试下这个海底椰鳄鱼汤。”李亚男照着食谱备好食材，每次都非常的精细，十分的用心。此幸福微博曝光后，惹得众网友纷纷围观，并留言怒赞称：“可以说非常贴心了，真是个好老婆，比起那个什么蓉强的何止是1000倍万倍。”